至于今天10点不一样精选，先来看的是台股近期剧烈的震荡，上千点这样子的上冲下洗，已经成为了常态，让投资人心情就像坐云霄飞车一样。而日前台股重挫了近3000点的史诗级崩跌，仍有部分投资人相当的淡定，坚持长期投资策略，而且趁着低点继续加码。股市一片绿油油，台股近期大起大落，千点震荡成为常态。尤其日前更出现了盘中重挫超过2600点的跌幅，是一度失守了43000关卡，吓坏不少投资人。盘面各大族群类股全部无差别式惨遭血洗，在股灾日又缔造新纪录，让许多人是眉头紧皱，一片哀嚎，甚至嚷嚷要借指向睡公园。台股近期走势犹如云霄飞车，但是几家欢乐几家愁，也有投资人相当淡定。心情雀跃，我其实每次跌我都蛮开心的，因为看像是正成长149，但是我在上个月它是208%，不会吓到我。对，因为我目标我真的是说，我个人是走长期的，但是只要看到我的过往的案例来讲，我会加5000到2万。打开看盘软体，就算总报酬一时间少了近60%，许先生也没在怕，因为他主要锁定跟着大盘走的 ETF 或基金，不会因为短期波动吓到退场，反而趁低点买进，持续加码。我只要还在场里面，那就不算输。我会预留资金做活用，随时等待它跌的时候我就进场。我可能一放就10年、20年，甚至更久。所以它目前跌是暂时的，它后面还是会回来的。另一位 Z 世代的詹先生同样对后市抱持乐观。大涨当然会开心，但大跌并没有很大的影响。我个人持续看好，所以我觉得现在震荡期是应该的。而他们之所以没有被波段大回档时下出场，除了都是用自有资金没有开杠杆之外，多数也投入表现较稳健的个股或是 ETF， 并坚守自己一套的投资原则。如果以比例分配来说好了，高风险股票大概就是占投资总金额的可能10%而已。对，那就是坚守这样子投资原则。我可能就是设定说，可能赚个20%就会出场，对不对？就是高风险大概就是落差正负20%。那稍微稳健一点的话，可能就会放长期持有。台股近期上冲下洗，分析师也点出关键原因。主要原因还是在外资这边的态度啊。我们看外资，最近这2个礼拜以来，它的净空单都在8万多口以上啊，也是连续的卖超，不只是台积电啊，其他的全职电子股都有他们卖超的影子。台股这边可能要在季线这边做狭幅的震荡的机会比较大。韩股这边去杠杆到一定的程度的时候，止跌回稳。那三星、海力士这边也止跌之后呢，那整个台股才会有一个明显的守住季线再往上攻击的机会。但外面世界越乱，投资人心态还是要稳住。就有专家提出10大重要的理财原则，才不会出现越投资钱越少的状况。包括永远要计算通货膨胀，低利率时代未必可以借钱来赚利差，别把年化报酬率当作每年稳定的获利。股票与债券不是绝对的负相关，股票配置再平衡，为的是控制资产曝险等等。我是建议刚刚提到的，就是债券防守资产的大概占30%左右，然后进攻型资产占70%。如果你觉得心里这个就是股市让你涨跌啊，让你很不安的话，那就表示有可能你的股票资产、进攻型资产比例太高了。然后再来，另外你要检查的是看一下你有没有个股持有太多，或者是说你的投资大部分集中在单一产业，那当然这个波动风险性就很高。我比较建议的还是持有市值型的，它是各产业都拥有的方法。虽然台股遭遇乱流，但从经济面来看，亚洲开发银行大幅上修台湾2026经济成长率至9.5%，幅度预测值冠称亚太经济体。强劲的 AI 需求是带动经济成长的主因。下半年预估来讲的话，在微软鲁宾的一个出货进入到高峰期啊，这个出货金额还会再往上来提升。那所以我们看这一波的一个下杀啊，对于台股来讲，肯定是杀出基本面啊，基本面低一点的一个买点就相对的就在这个地方。专家也提醒，系统化操作绝对超越单纯的胜率，必须将焦点放在平均获利和平均亏损的比例控制上，才能从剧烈的股灾风暴中站稳脚步。TVB 的新闻，中德荣、唐嘉怡台北仓报道。
少买一杯咖啡来存股吧，一杯饮料几十块钱，长期累积下来也可能成为一笔可观的生活支出。近年戒咖啡戒手摇，把省下来的钱拿去投资，也成为热门的理财话题。财经专家陈荣明就表示，假设每天少买一杯50元的饮料，每个月省下1500，持续投入式执行 ETF， 以年化报酬率10%来估算，20年后累计金额有机会达到110万。每天上班前都先来杯咖啡，对杨先生来说，一杯咖啡提神醒脑是每天的固定仪式。一杯美式约60元，一个月花近2000元。像美式，我喝比较多的话是60块，我没有觉得说会省下多少钱，我觉得那个是一种生活跟工作上一种小确幸或者一种幸福感。那甚至我会把它视为是开启我一整天的活动的一个很重要的仪式。以前下午偶尔也会买手摇饮，也曾想过把买饮料、买咖啡的钱省下来拿去投资，曾实行约半年，最后还是放弃。有人说一天可以存下多少钱，然后就可以让未来的生活跟我曾经试过，但是有时候我觉得我后来没有办法，是因为我觉得那个是要有很强的意志力。然后再来是我有时候工作太累，或者是我真的觉得我需要放松的时候，我反而花的钱会比这时候更多，所以我还不如是，我就知道我是每个月我都会做这样的支出，那我是不是想尽办法在我的工作上或在我的投资上面，我只要大过于这个支出，我其实是我工作上的生活的品质我也顾到了。那我在投资理财，或是我在做退休规划的时候，我就可以兼顾得到。认为不会因为少喝一杯咖啡就改变原本的理财规划。不过近年流行的戒咖啡、戒手摇、存下小钱投资，成为热门的理财话题。夏天天气真的好热，不少人呢都会来杯手摇饮。一杯饮料呢看似只要几十块钱，但长期累积下来也是一笔不小的支出。有理财专家就提醒，别小看这些花费，可能会让你的财富一点一滴的流失。分辨想要与需要，满足生活必须，减少非必要消费。财经专家就指出，每天少买一杯50元饮料，每月可省下约1500元。若定期定额投资，以年化报酬率10%估算，20年后有机会累积约110万元的财富。一个月1500块钱，你把它买进这些市值型的 ETF， 年化报酬率抓10%，那你没有投入多少啊？20年后你知道吗？你可以累积到110万了。哦，那这110万就凭空就出现了。你只要改掉你喝饮料的一个习惯，那当然会有人讲说啊，可是我不喝饮料，我活得很辛苦、很痛苦啊。啊，所以我们跟你讲一个观念，叫做先苦后甘，不是不让你喝饮料，而是说你先把你仅有比较少的钱，先拿去累积资产，然后资产产生钱，再来帮助你消费。对于没有时间研究个股、资金有限的小资族而言，可选择追踪大盘市值型 ETF， 透过定期定额长期投资，分散单一个股风险，逐步累积资产。比如说我举例一下，像009816，哦，它也是市值型的 ETF， 那它现在一股不到15块，所以说你一杯饮料你省下来，你就可以买个3股，对不对？你就可以买个3股，那你就开始想嘛。我省下一杯饮料，我就买3股；我省下一杯饮料，我就买3股。那你就这样积少成多嘛，对不对？那慢慢的等到你股票多了啊，你的资产建立起来了，你再靠资产产生的钱来看电影啊、吃大餐啊、喝咖啡都可以啊。放长期，比方说10年、20年，又不想要伤脑筋，我觉得就是放在市值型的 ETF 就好了。比方说0050、0056这种，那我觉得它是一个长期不败的一个选择。建议就是说，你不要去追逐一些市场上热门的标股，因为可能今年是标股，明年可能是落难股，不见得它的长期的表现是稳定的。那市值型的 ETF 它本来就是有一个自动汰换的一个机制在，所以你不用去伤脑筋怎么选股，那自动就会帮你选竞争力比较强的前50大公司。学会让金钱创造更多价值，透过投资累积资产，才能兼顾现在的生活，享受未来的财务自由。TVBS 新闻何江阳、罗世鹏、刘彦轩台北采访报道。
长照是许多家庭的必修课，统计显示，超过60%的长照是由家人担任照顾者，平均照护期长达8到9年。而如果请外籍看护或者是前往住宿型的机构，每个月的花费相当惊人。专家呼吁，长照规划真的要提早准备。那地下我们有贴了一个，就是有点像是童趣的地贴，让他们在行走的时候就会比较有趣。要落实日常赋能，日照中心的空间规划与场地设计至关重要。像是每周来报到3天的陈北北，就在这里找到生活重心。在家里会很无聊，因为我家里是楼上楼嘛，只有我跟我老婆住，当然是无聊啊。我干脆来这边，可以认识一些新的同学，那不是很好吗？志工过来表演给我们看，很好啊，包括音乐的响应啊。不只参与多元课程，长辈们在这里彼此陪伴、同侪互动，更能用自身的经验相互激励。还有些比我们更严重的，我们不妨来鼓励他。我说我以前病严重，他每天都有不一样的课程，我觉得让老人很开心从日常的生活琐事，因为来这边也是在生活，他是换一个场域生活，在家里也是生活。那我们从生活的各种细节，可能上厕所、走路、吃饭等等的这些事情，引导他们自己做，不再只是被动照料，而是透过引导协助长辈维持生活自理能力。日照中心在白天提供照护长辈的服务，但为了要更贴近家属的需求，如果有临时夜间要照护的话呢，以这间日照中心来说，就有提供小规机的服务，提供了3间房间，最多能够住6个人。为了满足家属多元的喘息需求，开始扩充夜间的照护量能，希望能更贴近在地老化的观念。像刚刚采访的那个阿伯，他一天可能只要付100多块钱而已，就是从我们早上的交通车过去载，然后再来这边全日的照顾，中午的中餐、下午的点心，加上下午车子送回去，他或许1个月可能2、3千、3、4千就搞定了。对，其实费用比你聘请一个外佣，你要负担他的薪资，你要提供他住宿的地方，然后他的伙食，他休假你人力要哪里找？住行单位更不用说了，可能4万以上起跳。善用长照政策补助，白天到日照中心或申请居服员到宅，在花费上确实相对负担低。不过这类服务难以涵盖全天候的照护需求，而长者若生活无法自理或夜间仍需有人看顾，往往得依赖家庭照顾者或外籍看护，资金规划就成了每个家庭无法逃避的课题。那其实长照他最怕的就是，以后的每个月的可能4到6万的那个照护支出，4到6万的照护支出，那甚至不只是每个月你有可能长达3年、5年甚至10年。然后我就说，所以我们真的需要的不是一笔钱，反而是每个月他有固定的收入。根据统计，高达63%的长照需求是由家人一肩扛起，是目前最普遍的形态之一。平均每天得投入超过13小时，甚至照护期会长达8到9年。若选择聘请看护，也能全天候陪伴，但外籍看护每月花费约2万6到3万2，还得克服语言与文化差异。本国籍看护每月花费更是上看4到9万元。家庭的经济规划必须尽早准备。我们还是在危险保费的计算上，保险公司它还是会以年纪来去规划它的保费。然后，所以如果我们的观念或是预算足够的话，当然建议你越早去规划，对你来说负担是越轻的。面对未知的长照风险，千万别只依赖单一制度，建议可以采取的概念：政府补助打底，商业保险辅助，避免庞大的照护重担压垮了整个家。TVB 新闻李国正、周友轩新北报道。社会焦点要来看的是台北市中山林森北路发生的这个汽车拖行事件。一名女子到附近的汽车旅馆等待，却看见丈夫载着其他女性友人，一气之下要求对方下车理论。结果驾驶不止没停下来，看见妻子紧抓着车子，反而还加速离开，拖得太太全身是伤。
外侧车道，一辆白色休旅车行驶在路上，一边开一边踩刹车。仔细看，左前轮竟然有一名黑衣女子当场遭到拖行，下半身都在地上摩擦，但驾驶没有停下来，而是继续往前开。一旁的人见状跟着追了上去，被拖行的女子终于松开手，持续奔跑追车，但车子还是没有停下来。她抓她老公外遇吧，然后就是赶在车前面，她车子就硬要冲，然后她就抓在那个引擎盖跟那个驾驶座那一边，就是他好像漏身要去挡车，可是那个车子不理会，就是硬要开走，然后反而就是那台车撞来撞去，蛮危险的。一旁的驾驶目击整个惊险过程，跟着下车帮忙。事发在台北市中山林森北路上11号下午5点多，大家看到有女子被拖行，都被吓了一跳，赶快上前关心。原来当时54岁的女子在附近的汽车旅馆发现丈夫载着其他女性友人，一气之下上前拦车，结果丈夫不止不肯停，还拖行了超过100公尺。警方获报后赶抵现场，女子全身都是擦挫伤，坐在椅子上，表情相当痛苦。一旁还有其他朋友陪同。这回亲眼看见丈夫进出汽车旅馆，原本想要理论，对方却加速踩油门，没有得到解释，反而让自己全身是伤。警方告知权益后，他后续也将提告，替自己讨公道。TVB 新闻陈彦崔宇台北采访报道。因为通奸除罪化，现在外遇不用再负刑事责任，但是背叛还是得要付出代价。行为逾越一般男女的交往分际，可能构成侵害配偶权。还记得王子跟果果这一段婚外情吗？就是虽然以为自己早就做好心理准备要面对这一切，但没有想到会有这么多跟事实不符的说法。果果为此出面澄清，王子也发出声明稿，当时闹得满城风雨，还被揪出各式各样的暧昧影片。只是通常配偶想要揪出对方有没有外遇，从日常的蛛丝马迹该怎么找？路径的部分啦，然后地点、时间，然后大概待多久，这几个是比较重要，因为当事人可能想要理解说他今天到底在做了什么事情，对，可能。他只是想说，先了解说他是不是跟他预设猜想的，是不是有一样？大部分的话，主要都是要给他一个教训而已啦，就是发泄，就我不爽嘛，对，因为你先背叛了我，那当然我在心理层面上来讲，我就不想让你那么好过。虽然以前也曾经跟过案件，是要破饭店的门，然后逮到在床上的那种。而在通奸除罪化后，证据不是在这里，而是在一般生活里的芝麻蒜皮小事。尽管法律上的攻防没有消失，只要确定有些不合乎日常的行踪，还有逾越一般男女交往情节，台湾在2020宣告通奸除罪化后，虽然出轨不代表具有任何刑事责任，但依法还是能提出民事诉讼，要求精神抚慰金，甚至不用提出离婚诉讼。如果是抽象一点的表示，那在法律上用语是逾越一般男女交往。对，那怎么样叫做逾越一般男女交往？其实这个界限很模糊。像我可以接受说，我的老婆可以跟男生传讯息，但有些人就觉得，你连加个女生的 IG， 加个女生的聊天都不行。对，所以每个人对于逾越一般男女交往这件事情，其实是我觉得是概念是不同的啦，想法也不同。那通常像我们过往的案例，有一些可能就是陪朋友去打弹珠，然后帮女生背个包包，然后有聊天，这样就被告，然后也是有成立，但当然还有其他的一些因素在啦，都要综合去考量。当初除罪化的理由是不符合比例原则，手段太过严苛，再加上保障性自主权，国家当初太过干预个人的私生活，还有身体自主权，以及违反性别平等。随着时间的推进，现代的婚姻不再透过刑罚维系，但如果行为侵害配偶的婚姻共同生活利益，就得要负起民事赔偿责任。都会遇到说，我的配偶搞外遇了，我好像中乐透一样，我可以跟他要个1-2千万这样子。当然没有这样子，因为其实一般人的薪水好，我大概在5万到10万之间。那我可能请求个5个月、6个月的薪水，其实对我来说已经很多了。再来，我们损害赔偿的原则是填补损害，而不是惩罚对方。
而这赔偿金额真的不是让当事人漫天喊价，法官还是会看饭后态度以及行为轻重，还有这段关系维持的时间长短去折中判决。手机里的一个讯息、一张照片都可能让人怀疑两个人关系是否有点暧昧。但现在来到了 AI 时代，一张照片、一个声音，甚至是一段影片，都可能被重新生成过。所以要打民事诉讼的话，这些数位证据将会是未来的攻防焦点。法院判决这个叫做国家要不要花这么大的能量？如果是一般案子，每个案子都拿给刑事调查局。那原来调查局、刑事局，那其他案子都不要办了。那我们现在国家建设能量，我认为不足。那刑事跟调查局都有，都是我来辅导他们成立符合国家国际标准17025数位建设实验室。可是他们大部分都是大案子。那现在你讲对民事这个部分，那我们政府现在有没有开放给民间来做这件事？还没有。我认为未来开放。一张很暧昧的对话截图，不代表就是全部的真相。除罪只是拿掉法律上的刑责处罚，对婚姻该负的责任不会跟着消失，也不等于当事人可以要求天价赔偿金额的理由。但随着科技的进步，证据现在不是只有在抓奸在床，而是得要证明它的真假，还有取得的合法性。夫妻双方的感情或许可以失去信任，但这个证据可不能在这个世代以假乱真。TVB 新闻廖广斌、谢伦台北采访报道。好，健康的话题来关心，打呼不只是老人清梦，要注意的是，这可能是一个重要的健康警讯。鼾声如雷贯耳，吵得人睡不着，而且还有类似机车发动不顺的卡卡声音。现在上班族不少人晚上困不后，打呼声不仅吵到别人，连自己的睡眠品质都跟着下降。很像坦克车啊。就是随时然后会发个炮之类的，然后或是吹包子啊什么的，睡觉都睡不饱啊，然后都黑眼圈上班啊。杨先生深受打呼影响，因为工作关系，常常倒在沙发，马上就睡着，但鼾声却异常大声，甚至有不规律的频率发生，越睡越累，精神也不好。做过睡眠检查，才发现睡眠中止症已经上升。去做那个睡眠检查嘛，然后一整个晚上。然后他会告诉你说，你超过60秒不呼吸的，还是超过30秒不呼吸，超过20秒不呼吸，会有几次这样子。像我超过20秒不呼吸，大概会有70、80次。而像杨先生这样的个案并不算少见。台湾睡眠医学学会统计，全台慢性失眠盛行率约20.2%，推估全台湾至少有460多万名患者。医师指出，常见的睡眠问题分为3种。第一种是入睡困难、作息不规律、睡前使用3C 产品等等。第二是中途觉醒，除了心理压力之外，也需要留意是否跟打呼、呼吸中止，还有夜间缺氧造成反复醒来有关。第三是睡很久却越睡越累，这种情况需要警觉。如果合并打呼、晨起口干、频尿、白天嗜睡，都需要进一步就医评估。包含了日间精神不济，然后觉得怎么睡都睡不饱，情绪易怒、头痛。或者是在晚上睡觉的时候有大声而且不连续的打呼声，就要尽速到睡眠中心去寻求诊断以及协助。根据数据显示，全球约有9亿多名成年人患有睡眠呼吸中止症，其中将近半数是中重度。现行传统睡眠检查资源少，民众排队至少得半年到1年才能获得住院检测机会，严重延缓了治疗黄金期。睡眠呼吸中止症就会造成身体长期的缺氧。今天身体一旦产生缺氧的状况，就可能并发产生高血压、心脏病、糖尿病、中风。甚至有猝死的可能。那我们氧气对我们的脑部跟心脏都相当重要。那特别是脑部，当脑部的氧气的含量减少的时候，会让我们的思考的脑力会变得比较慢。那甚至我们这个泛称认知功能。那认知功能对于说我们在白天的工作的专注力还有记忆力都会受到影响。现在有医疗团队透过 AI 技术来简单判断
民众可以请家人录制睡眠音档。第一等级是绿灯，就是单纯鼾声，不伴随呼吸终止，风险低。第二是黄灯，鼾声音量超过70分贝，对同床伴侣或室友造成困扰，建议评估改善。第三是红灯，鼾声伴随呼吸终止，代表呼吸道完全阻塞导致缺氧，是危险状态，建议立刻就医。医师建议提早就医，可以提供方案，包含正压呼吸器或手术以及减肥计划，都能减缓打呼造成的后续影响。我们有一个口诀叫做一低升三高。什么叫一低？当身体的血氧低的时候呢，就会让我们的身体的机能会过度活化，产生三高。那个三高就是我们熟知的高血压、高血糖跟高血脂的状况。那甚至三高呢，就会产生一重。也会让我们的身体的体重就会变重，那身体变重之后更会让我们在呼吸上面的这个压迫就会更加明显，让我们在鼻子吸了空气之后，空气到我们的身体的血氧的浓度又会更降低，就会变成一个恶性循环。鼾声如雷，难以入眠，这睡眠债不好好处理，恐怕得花更多心力来偿还。TVBS 新闻杨清波、蓝玉明台北采访报道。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